10月29日，《环球时报》带来了一条让印度揪心的消息：今年印度股市的外资投资者已经撤资超过了170亿美元，跌到多年来的低点，跟2023年200亿美元净流入比反差太大了。印度的商业标准报还说，全球投资者正在以惊人的速度撤资。7月以来，美国基金撤了10亿美元，卢森堡、日本也紧随其后。为啥撤得这么狠呢？万一是美国加征关税、提 H-1B 签证费，印度软件外包受打击，美元走强，让资本从新兴市场回流。内因更关键，印度虽然在搞金融改革稳外资，但德里智库的调查显示，本财年2季度商业信心已经开始下降。分析师都说，短期想扭转撤资的势头很难，得等到美国的政策明朗、卢比稳定，还得让投资者看到股市估值合理才行。不然，印度想要稳住外资，怕是还有的熬。